城之华庭小区在杭州萧山的皓月路上，赵女士这套房子145平方左右，花了685万，今年7月交付。她说有问题的房门一共7扇，位置在几个卧室和卫生间，门上做过修补的地方都贴上了纸条，次卧卫生间这扇门上贴了10几张纸条，房门表面的多数修补痕迹不太平整。一交付就发现了，因为我请了验房师，验房师上面有很多很多就是门上的划痕，已经修过2轮了。主要是哪些问题？都是一些磕碰啊、划伤啊，然后还有一扇门是荷叶都要掉了。赵女士说，她没有联系过开发商，只是微信联系了楼栋管家，维修人员已经多次过来修补房门。11月9号，楼栋管家给赵女士发来一张微信聊天截图，售后也说修不好的，对方回复那就重做门扇，我单子下去知道的5个门。接着楼栋管家给赵女士发来微信说到时候催一下，现在说肯定是1个月。那个图片就是管家和那个雅萨那边负责房门 的那个负责人，说给我下单了，5扇门房门已经给我下单了。不是7扇房门有问题吗？为什么只下5扇房门？因为当时我想另外2扇啊不是很严重，他们也已经修过了。赵女士说她一直等到11月27号，那位楼栋管家又发来一段微信语音。我刚刚联系她了，她说她明天不过来看的，她的意思就是说如果要做的话她给你拿到厂里面去重新把你外面全部重新皮重新贴一遍。就是说那边厂家那边说那个新门啊有色差，意思是说需要把我这个旧门拉回去房厂修，那我肯定不同意。我的要求是跟我去7扇房门都换了，这个门的话耽误了那么多时间，然后更上火是答应我了又反悔了，是吧？这个门我要求他们赔我10000块钱。新房已经交付4个多月，7扇房门还是没有换好，赵女士和家人也就一直没有搬进来。她希望开发商和物业能尽快解决问题。按照商品房买卖合同上标注的电话，记者联系了小区开发商。质量问题的话，他可以找管家联系房修呀。但是这个事情已经拖了很久了，还是没解决啊。这边的话，你要不就联系一下他的管家，然后让管家给你联系一下房修。啊，那你确定他能给我换吗？换。啊，那什么时候放到位呢？现在下单的话，大概是50天左右的时间，45到50天的左右时间。你因为我已经被你们忽悠过一轮了，已经白白等了1个月，那你能给我签书面的协议吗？好的，我单子上面给你写一张。物业主任在外办事，他介绍说，赵女士反映的问题不属于房修负责的范围。他是现在是木饰面这一块里面，直接是施工单位这边在负责，由售后服务在负责的。那么等于说是要跟联系施工单位了。啊，对，施工单位，但物业这边的话也在做协调。然后因为之前的话，管家跟施工单位也沟通过，那么施工单位这边现场的负责人也是答应过这个门是要进行更换的。对，他呢也想向开发商提出索赔。业主的诉求我们可以反馈给房产开发公司的。我需要那个开发商，还有那个施工单位，还有物业，就是商，还有我自己啊，就签一个那个书面的协议。1881黄金眼记者报道。